儿童或者是成人的运动员，甚至是奥运的代表队的教练，他们都提到一个平等的选拔机会，或者是对选手的公平知觉，他们可能都是影响到运动员知觉到在这个运动训练环境中是不是有感到很大的压力，或者是影响到他们的动机以及他们的运动表现，还有在练习的一个情绪的状态。那但是在这个过去的研究里面，大部分都是在执行的研究里面稍微提到，就是一个研究里面所归纳出来的结果。但是对于运动员公平知觉的议题，并没有一个很完整的概念或者是一个模式去探讨。那所以这个议题呢，就引起了我的兴趣，说既然公平知觉对于选手这么重要，那到底运动员是怎么去知觉公平的？而且人为什么会去在意公平？那首先呢，我就去对从社会心理学或者是组织工商心理学的研究去了解。